魏晋六这个以后呢，又有洞天福地的体系，所以魏斌老师呢，常用两种方式做他的研究，一个呢，就是他在历史材料里行走啊，这是历史学家的技艺；那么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他经常呢，在现实的实地里去行走。那我们今天叫做田野考察，但显然魏斌老师觉得田野是个现代概念啊。是一个在大众社会里我们形容的所谓的研究方法，但是实际上魏斌老师是在山的这个系列里来行走啊，山水系列里来行走，所以呢，我想呢，正是这两种相互交织在一起，使他发现了山岳的文化性啊。从早期的这个五岳祭祀的体系，到我们说六朝时期江南的洞天道馆寺院。而建立了一个在山水世界里的新的文明体系啊，所以这样的一个修道网络呢，魏斌说呢，魏斌老师说呢，他通过研究指出呢，它不是只是分割性的啊，因为在山中修行修道的这些士人有仍然和朝廷、官府和民众。来回穿梭往行的，形成了复杂的历史连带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平常说的政治、社会以及民众的生活呢，山川和它蕴含的宗教、知识、文化和一些特定的社会阶层呢，使整体的世界联系在一起。他通过这个。茅山的这个个案研究揭示了这一点啊，我觉得是非常有意思。这从这些方面呢，上述四位老师呢，我想无论从一些研究的角度，还是从一些研究的方法，还是真实的学术发现，都给我们提供了一些理解文明和这个世界，乃至于现代世界的一些新的视角。我认为已经不停留在视角，而是在追其根本啊。所以我想呢，今天有机会呢，这个请来自不同领域的这几位老师呢，再跟大家进一步谈谈他们在这方面的考量，还有没有这个新的进一步的发现。那我呢，就是因为赵老师有着这个学科的优势啊，他是做哲学的，所以我们就先请这个赵廷刚老师呢，先讲一讲。从一些哲学的一些基本命题的角度出发，来看一看山水在整个这个宇宙和世界构造里的这样一个地位吧。啊，好的，谢谢曲老师。那个，说实话，